探访100家大学的航模队，今天我们来到了第3家。这家航模队啊，据说是在全国大学航模队里面条件最好的之一啊，这就是河北科技大学。这块就是河北科技大学的航模队了。哎，金奥老师，哎 ，Hello， 大家好啊，欢迎来到我们河北科技大学。这里呢是位于河北科技大学主体育场啊，这边是我们的一个活动场所啊，飞翔航模队的所在地。对，航模队的所在地。这是一个展厅吗？对，这个1楼呢是我们的一个小展厅啊。看到这么多的证书。河北科技大学航模队呢，在全国高校来说呢，也算一个比较年轻的社团。我们是从2008年建立，2009年第1次参加全国大赛，到现在我们已经在全国高校里已经比较有规模啊，有传承。航模协会在发展的过程中呢，我们的定位呢就是培养多学科交叉的综合性人才。那么现在我们也成为科技大学的特色社团，我们这个社团也拿到了小平创新团队。有句话说得好，兴趣是最好的老师。同学们因为兴趣和爱好聚集在一起，在这里摸爬滚打，机械设计，电子控制到这个复合材料，同学们都能得到比较综合的锻炼。大家呢听完孟老师的介绍啊，下面来跟我去上楼啊，参观一下我们的活动场所。我们航模队的毕业生都在回到学校的时候啊，都习惯称之为叫回家。回家是这航模队都是有家的感觉。对，这就是这一层都是你们的。对，这一层现在5间屋子。哇呀！咱们一个一个来参观一下。来。这里也是做了一个比较正式一点的展厅吧。啊，两侧呢有我们之前参赛获奖的一些这个证书奖牌，然后桌子上就是一些桌面上所放的就是一些之前参加过国际比赛，然后包括说目前正在参加比赛的一些飞机。这展了很多飞机，我发现一进门这有点，这怎么那么独特呀？这是一个什么飞机？这是一个我这个之前2015年左右啊，我们去参加这个我们那会儿叫也是我们的对地察打项目，这样的一个飞机，我们做了一个Z 字形的这样的一个布局啊，它是可以实现快速折叠，这折叠完之后就是一个吸棍儿，这样的话我只需要手抛的时候，它随着它就展开了啊，这是相当于是我们对地项目的前身。这还是很有创意的一种设计啊！这飞着好飞吗？这个还是有一点操控难度的。还有这个飞机啊，是咱们国内的这个现实载运飞行啊，有载网球的这个项目。我们第1次参加比赛呢，是在2014年去英国 BMFA 去参加。那个是载什么？也是载网球。也是载网球啊，那会儿是载网球。然后呢，当年是拿了这个相对首次出战啊，我们就取得了冠军啊。所以说这个项目到后来引入到咱们国内以后啊，我们也是非常就是这个算是我们比较有实力的一个项目，一个主力项目吧。主力项目。哎，我看到你们这个墙上这2句话是什么意思？对，仰望天空，脚踏实地，迎难而上，精益求精啊！这16个字是我们的核心价值观，每个人都会去秉承着这几个字的含义吧啊，去这个严谨、迎难而上啊，并且呢又要这个踏踏实实的啊，脚踏实地的啊去做我们的这个竞赛研发啊，包括说飞行测试的这个环节。那么在里面呢，看这里有很多的滑翔机，全是副台滑翔机，对，很多的滑翔机。这个呢是我们之前这个今年的我们的一个新队员啊，他是从小就开始飞航模，大一，对，从小就开始飞航模啊，然后也是童子功啊，那属于对，童子功，从小开始飞滑翔机，经常来科大我们一起飞。因为我家离这儿比较近嘛，所以从小就是看我们这些学长学姐们飞。然后就是开始对我们这个航模产生了浓烈的兴趣吧，有我们当时的学长学姐，然后带着我们去打比赛。后来呢，就是慢慢的发现，就是自己对这个东西还是很喜欢。今年我在队里担任的是3公斤项目的组员，然后和滑翔机项目的飞手，然后我觉得和大家一起飞很开心。祝你今年取得好成绩。好，谢谢。金奥老师，咱们继续。好，这边还有各种你们的飞机啊。对，包括上面还有呢。头顶上，对，全都是我们这太阳能。
对，这边3公斤，对，这3公斤上还有涂装呢。啊，对，这是当时建党100周年的时候，我们拍了一个宣传片儿。嚯，这个3公斤上有涂装的飞机可不多啊。好，咱们去下一个。这是几台3D 打印机吗？对，3D 打印机。1、2、3、4、5，可以啊，这实力可以。这是。这是我们第二个，就是平常我们去制作的，还有各个项目组调试的。可以看到这屋里一共有5张工作台啊，代表了我们5个项目组。5个项目组？对，5个项目组。哦，5个项目组就是比赛项目组。对，比赛项目组，多旋翼，然后包括说火箭项目，然后微距，然后载球，然后还有这个我们传统的3公斤，对，3公斤项目。咱们继续去。哎，这怎么还有一冰箱呢？这是你们冻冷饮的柜子吗？啊，不是，这边冻的是我们的碳布，哇密布。这马上咱们又去加工中心啊。好，走去看看。这里呢，主要就是我们去做这个原材料加工的地方。啊，这边有一个切割碳板的一个雕刻机，对，雕刻机 CNC。然后这边是你们存放已经这是做好的零部件是吧？对，做好零部件啊，就放在这儿了。对，这是还盖着。啊，没事，这是一个拉力测试台。那个测拉力的那个。对，拉力测试台。然后这里面呢，首先咱们航空队最常用的激光切割机。对，激光切割机啊。然后呢，包括这边啊，我们是有这个这是啥呀？复合材料的烤箱。哦，我去，2个大烤箱。对，一个是用于烤小型的，比如像滑翔机啊，碳纤维滑翔机，然后包括说载球啊这样的比较小尺寸的。然后还有一个呢，是我们像3公斤这种大尺寸的。这有多大呀？这有多长？这个是3米。3米。对，这个是3米尺寸。那就是说是1米5尺寸。机翼3公斤的机翼。对，就是直接我们铺好布，咱刚才在那个屋子看见的预进布直接放进去，哇，然后再出来啊，它这个前低行盒就 OK 了啊。像这楼下就是我们的飞行场地。哎，早就听说你们河北科大航模队是有一个那个专属于航模队的操场，原来就是这个操场。不，是这个这个谣言是吧？对，我们借用。这边就是我们平常像这个高年级的大3大4的学生，包括说我们的研究生们会在这里去搞一些每年每个项目的一些创新设计啊，然后那个画图啊，对，设计制图、调飞控，对，都是在这个屋子里面。在这个屋，这屋相当于是一个办公室，对，航模队办公室的感觉。对，还有，这要让别的学校看见会吃醋的。还有我们一个培训培训室。我们航空队内部要上一些课程讲一些制图啊，包括说像 C 语言啊这种的一些大规模课程，我们可能会在这个屋子里面会在这个屋子里面。哎，这不是那个多旋翼的那个障碍赛那个赛道吗？对，这个场地有限啊，这个一屋多用。有时候来青少年周边学校的，他们会过来做一些这个研学活动，对，我们也会在这里组织一下。这是什么？这是这个青少年，咱们大学生比赛有个青少年组CVDC 里的那个青少年组。对，青少年组他们自己做的运输网球的飞机。这是纸做的吗？对，瓦楞纸瓦楞纸，我可以给大家看，这个还装着球呢就是这种瓦楞纸的结构瓦楞纸结构做的运输网球，就和特别火的那个瓦楞纸无人机，对，就是属于那种对，包括这面我们有一个这是学生们自己3D 打印制作的一个国产发动机，对，罗然后这个呢是这个一个小型风洞。小风洞平常吹一些小模型演示就科普那个器材。还有屋吗？还有一个对，还有一个。这是第几个屋了已经？这是第5个了。还有一个第6个屋。还有个5.5 一个小隔间。这屋是办公室？哎，不是，这不是模具吗？对，这个就让这个屋的负责人来给大家介绍一下吧。这个屋是我们一个辅材的操作间。然后这些做的一些滑翔机的模具，还有一些各种各样飞机的模具，然后小飞机，我们现在有一个模具，正好还有胎模，是给我们大学生比赛做的新鲜出炉。对，电动滑翔机，我拿一个改对，打开看一下，活动比较多。
这你刚才是从那块拿出来，那块是热，也是一个烤箱吗？这边一个小烤箱，然后下边有一个气泵去给它做内增压。有可能开出来是一个残次品是吗？啊，对，每次打开都是一种体验。哦，嘚的一声，哎，这能把这个气管给撤掉。啊，咦，它就出来了。对，然后我们把这个边儿清理一下，削一削，磨一磨。对对对，它就是一个滑翔机了，滑翔机的机身前半部分。哦。然后给我们大学生参加比赛使用。那咱就这5.5个屋啊，然后还有你们的专属操场。对，走，咱们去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飞行场地。飞行场地。对，这学生们正在楼下在飞行训练。走，好，去观摩一下。好。其实我们飞行场地呢有好几块，那么目前呢这一块场地是我们航母队队员目前这个训练的频次最高的一个区域，主要的一个操场这块。主要的一个操场，因为现在这个重新平整过一遍，然后整个的这个环境呢相对来说比较独立，比较适合来飞行。那这个是你们每天就是中午飞手们都要来训练吗？对，基本上每天中午，然后加上周末的全天。都会进行飞行。哇，那这种训练强度可是不小呢。因为这个飞行场地也是我们一个科大航模队的优势吧。专属航模队专属操场。我们看一下，那边就是我们的实验室啊，上面是实验室，我们从实验室下来就是不到100米就到我们的这个飞行场地。啊，对，刚才咱们就在那个这看台的3楼嘛。对。然后出来之后，从那儿绕过来，从这儿进门。对。就到咱的操场了。对。这个条件真是得天独厚啊！坐完飞机拿着东西出来，直接就飞。对，我们的飞行效率是比较高的。然后这块场地目前是150米长大概100米宽的这样一个夹层那基本上咱们的项目都能飞。对。我是从科大航模队成立的时候就是作为队员在里面，然后一直到我这个上大学，然后毕业读研究生，最后又回到科大，然后作为航模队的指导教师。所以其实我这个大半辈子都在跟这个航模包括飞行器在打交道。那么其实从我的一个经历来说呢，我是航模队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受益人因为我是从小学3年级就开始参与航模活动像最开始飞这个固定翼，后来又飞直升机一直到进入到大学来开始进行飞行器的设计以及一些相关的研制工作。那么到最后带领航模队去参加各种各样的比赛，包括进行一些产品的研发。其实对我来说呢，这个航模的经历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过程，那么也对我整个的人生的这样一个发展，包括我本身的这样一个职业的发展起到非常大的作用。我最后还是希望呢，这个能有越来越多的年轻人投入到这项创新活动中来为我们的这个祖国的航天事业做出更大的贡献。